拉真市场跟图拉真广场他们是连在一起的，然后就是从这边这样整片一直延伸过来，然后到这边整个都是。 Google 搜寻的话，它会显示这里是一个历史地标，下面一堆残破不堪的石头。我们决定要走下去看一下，它是可以走下去里面参观的，可是我们完全不知道，完全没有头绪，那个一窟一窟的到底是什么东西。他们可以把这些石头这样子保存下来也是不简单啊，不知道这个坑是什么东西。你可以想象台湾如果把一堆碎石头然后跟一堆瓦砾这样子把它围起来变成一个历史景点的话，会觉得还蛮好笑的。可是在这边，在罗马就觉得这是一件很正常然后很普遍的事情。他们把很久很久以前的文物啊，人类活动的地方，然后把它变成一个历史的景点，然后给现代的人参观，这件非常神奇的事情。在图拉真市场的旁边，那边就是维托利亚诺，然后前面就是威尼斯广场。他们的法郎是以前那种二三十年前的扛棒。意大利统一后的第一个国王艾曼纽二世，他们也要换哨了。现在要去很有名的金杯咖啡。收银台点餐，然后拿单子收据过来给这边的吧台的人员，然后他会做咖啡给你。卡布奇诺一杯1.1，拿铁一杯1.1，这样1.1，超便宜，难怪生意那么好。如果要点面包或是什么蛋糕之类的话，就一样跟柜台讲，然后给柜台钱。我这可以当伴手礼。它还有卖摩卡壶，这边的咖啡粉是必买的。我们现在在挑要买什么。这是好看，这比较好看。这边有很多种。摩卡壶，我们现在要来挑纪念品。好想买一整套哦，摆在桌上当装饰。罗马战士的头盔。磁铁，好可爱。
我让 Pauline 是不是公主吗？这种路这样骑车，不觉得屁股很不舒服吗？在这边骑车骑出来很好，如果高到这种凹凸不平的 Cola 的话，它就翻车了。Game over。那每台车都砰砰砰砰砰砰砰。我们刚才又去纪念品店提了一大袋出来，现在我们又去今天的最后一个景点圣天使桥跟圣天使城堡。现在中午12点，今天的景点都很近，所以的速度还蛮快的。圣天使桥，今天是我们在欧洲的倒数第二天，然后身上的现金只剩下5到6欧，我们现在要再吃一个路边摊，一个4欧，等于我们只剩下不到2块钱可以花，所以接下来的晚餐反正我们都吃超市嘛，然后自己煮，可以刷卡。如果你在 Google Map 上面看的话，它就是一个很像星星的形状，因为我们没有打算进去参观，就是在这边拍照就好了。然后下面这条河就是台伯河，这边有很多黑人在卖假货，这里面进去是要门票的，成人是14欧。网上有很多人评价说其实里面没有什么值得看的地方啊，所以我们这次就没有买门票进去。行程已经结束了，现在才1点多，我们要回去放我们的伴手礼。今天的行程大概就是这样子。Perfect。刚才路过一间家乐福，我们现在又进来搜刮，看有什么伴手礼啊，跟我要的茶包。茶包嘞，这边。不是这个牌子，我要这牌子。这牌子，普遍超市卖的都是只有这个经典的。两个口味，然后顺便来看有没有什么可以当伴手礼的巧克力可以买。我们昨天晚上泡茶的时候在试吃这个口味的巧克力饼干，超好吃，它是推推经典的拿铁口味，然后就是有那种巧克力牛奶的味道，超好吃，很适合配茶，真的是不会太甜。我们昨天就一边喝茶，然后一边喝了茶包，然后一边吃这饼干，超好吃，单吃不会太甜，很好吃。因为我们在欧洲只剩2天，后天就要回台湾，所以我们现在只要一看到超市就要把握机会赶快进来逛，看有没有我们喜欢的东西，然后赶快买一买，不然真的会后悔。这种书报摊真的是欧洲最美的风景，真的超可爱的，很经典很经典。我们现在看那台车怎么开出来，它前后是没有空隙的。Run。意大利人他们的开车骑车技术都超好超屌。这一条街是精品一条街，各式各样的品牌这边都有。来这边搜寻你要的品牌，然后刚才我们去逛的那间 LV 啊，它超大间的，根本就是一个百货公司，然后它有3层楼，商品很齐全。我们现在在我们家附近的一个超市，这个是来这边必喝，应该算酒吧。我们今天晚上的行程就是到处去各个超市跟纪念品店买伴手礼，超市的果酱也很值得买，因为他们每一种果酱都是这种有颗粒的，然后吃起来就是真的觉得它很非常天然。你看像这每一罐都是有颗粒的，你其实可以买那种就是超市自有品牌的产品会比较便宜，这也是它自有品牌，超市自有，这是这个超市，这个台湾有，台湾卖将近100块。然后这个很好吃，这饼干很好吃，这可以买。然后台湾有的话我就这个五十也很好吃，一片50，一片50，台湾 Seven 卖90几块，
口袋咖啡，这可以。然后来意大利啊，如果说你的行李箱还有一点空间可以装的话，其实我觉得还可以买橄榄油，因为真的橄榄油真的很便宜，像这样一罐500ml 的，它才卖4.78，100多块台币而已。这都是超市的自有品牌。我买了这两个口味的巧克力，各买了3包，它这样子一个才大概50块台币，在台湾买一送一。然后这个是 Coop 的自有品牌，觉得这个好应该还蛮好吃的，今天试试看看。然后这个是口袋咖啡，这个是冲泡式的，就这样一块一块。然后这个今天晚上泡茶来试试看看好不好吃，好吃的话明天再补货。各品牌咖啡也可以买，这个台湾也有，群里也有，听说这很好吃。这个台湾好事多有，但啊我就没买，买这个我就买这个，这个台湾好事多买不到。还有那个樱桃口味，我不要樱桃。意大利的超市啊，不管是什么超市，他们都会卖各式各样奇形怪状的意大利面。一盒啊，500公克装的，它才卖不到1块钱，34块，可是它很重。就是如果说你要送什么婆婆妈妈、阿姨，送这个他们应该会很喜欢。各种贝壳形状啊，0.56，这样超便宜的。这个也是 Coop 的自有品牌，我觉得应该是都不会累啊。这个白松露酱，一份卖5.57。这个台湾好像也没看过。我们现在逛了这间超市，它的品项很齐全，而且种类很多。它还有卖这个，人家说巧克力界的 LV， 但是它一个卖5.9，有点买不下手，太贵了。健达的产品，然后还有奶油酥饼，英国的。这边有这个圣诞节礼盒，7块，一个200多块。棉花饼的口味，对啊，可以吃。1桶6块。每次来逛意大利的超市都有看到这个，但是我都没有吃过。你好，我是陈聪。刚才我们在那间超市，然后其他两个人拿2张元大的熊熊 Happy 卡，然后我拿我的 Line Pay 的信用卡，这个，然后，对对对，这个，好收起来。然后这个店员他们一直在观赏我们的信用卡，他们觉得我们信用卡怎么那么可爱，然后问我们哪里来的，我们说台湾来的。他可能觉得我们台湾的信用卡要长得很可爱吧，因为他们可能普遍拿到的信用卡都是那种长得很无聊啊。然后对，头发又晕都是这样。